第5道玉米炒虾仁。家里有小朋友的，你一定要试试这道玉米炒虾仁。做法简单，好吃又营养。水开下玉米、青豆、胡萝卜，少许油和盐，焯熟捞出备用。油热下葱姜蒜、虾仁，翻炒至变色，再倒入所有配菜，调味加盐、生抽、胡椒粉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您就留个关注吧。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翻炒均匀后，淋少许水淀粉勾芡就可以出锅了。你也收藏回家试试做吧。